今天东莞又刮台风了，就是那个塔巴，所以我正在犹豫今天要不要出车。如果不出的话，在家里也没什么事做；出去的话，我又怕没什么单。现在还没想清楚，还没决定。爸比，今天适合出去吗？适合出去吗？摇头。雨越下越大了。老婆准备的午餐。现在准备去给儿子送餐。现在雨是停了，早上雨就下得很大，所以早上没有出车。中午呢，老婆做好饭，然后我就想着，那干脆中午的送饭让我来送吧。因为小孩子在学校呢，我们是没有让他们在学校里吃饭的。就是感觉学校食堂的饭菜还是比较不好吧，我觉得，因为小孩本身读的那个小学呢，也不是什么好学校，所以他的饭菜呢肯定也是比较差劲的。那我老婆自己在家嘛，然后我就想着，那这样还不如我们自己做饭，然后平时就是我老婆中午的时候给他们送餐，因为平时我去做货拉拉就没时间嘛。那今天上午刚好没出去，那我就想着让我来送吧，让老婆在家里休息一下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的脸呢这一边呢是肿的，因为这2天啊，那个应该是口腔溃疡很严重上火，然后导致我这边就在智齿那个方向呢。里面呢就感觉应该是里面有溃疡，特别是昨天痛得要命，所以我昨天在家里睡了1天，今天稍微好一点，稍微感觉好一点，所以，下次不敢吃太热气的东西了。现在吃的这个嘴巴都肿了，这个脸吧，看得出来吗？肿了一边。这边好。其实每天中午给小孩子送饭也确实是件很累的事情，特别是我老婆，因为她要开着那个电动车、电动单车，中午一般太阳都比较大嘛，比较晒嘛，所以还是比较累的，再加上。开这段路呢，也有差不多3公里、3、4公里吧，得开差不多10几分钟，来回就最少要半个小时吧。所以送餐也是确实挺累的。之前主要就是考虑想省点钱嘛，本来他学校是可以有食堂可以吃的，但怎么说呢，我们就感觉里面的饭菜啊。真的是很难吃吧？像儿子他们回来，经常说同学吃的那些饭菜都很差啊什么的。然后每次我们拿饭进去呢，他们2个呢都会给他们的同学分一点吃的。也就是他们的同学看到我2个儿子有带饭，然后呢，他们就会围过来要点东西去吃。所以，这个学校的这个饭菜啊，真的是可想而知，特别难吃。我听说儿子他们的老师呢，自己都经常去吃泡面，因为吃的都真的是太难吃了，估计。刚好这里有个车位。来的时间有点早，还没到12点，他们要12点才放学。
哎呀，现在这个嘴巴肿的有点说话都不自然了，我现在都不敢把嘴巴张开很大，因为张开很大这个嘴巴就特别疼。好了，时间到了。雨又开始下大起来了，撑一下雨伞，撑一下雨伞。是啊，老宝呢？来帮爸爸拿一下，帮爸爸拿一下这个。好，老宝来了，你顺便拿给他。拜拜。是鸡胸肉。拜拜，拜拜。好了，准备回家了。我还没吃午饭呢，回家吃午饭。说到小孩子啊，我顺便想到了上个礼拜五嘛。上个礼拜五我在路边等单的时候呢，然后呢就突然有一个顺丰的小哥过来，他总是盯着我这个车，他跑过来跟我说：“哎，大哥，你这个车跟我爸的那台车一模一样哎！我刚才远远看还以为是我爸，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”他这么一说，我就马上想到了他爸是谁，因为都在大岭山嘛。前段时间呢，我好像有遇到过跟我一模一样的这种车，而且贴的也是货拉拉，所以我估计啊，那个人应该就是他爸。然后我就跟他聊了几句嘛，问他是不是在那个深圳松岗那边那个二手车商买的啊？他说是啊，是吧？然后闲聊了几句，感觉这个小哥呢还是怎么说呢，挺年轻，挺有活力的吧。因为我这个车啊是绿色的，外观本身这个颜色就比较显眼。一般绿色的车呢就是邮政车嘛。然后我跟他这个二手车商买的这一批车呢，都是他们从广州那个邮政公司退过来的一批车，所以呢，基本上买这一批车的都是这种形状，辨识度特别高。当那个顺丰小哥走了之后呢，我就一直在想着他说的那一句话：“你的车跟我爸的一样。”我突然想到了，我2个儿子再过10几20年，他们都长大了，而我是不是还在做那个货拉拉呢？然后我的儿子他们会不会也在做快递小哥或者是外卖小哥之类的？那一瞬间，我的心里其实挺复杂的。说实话，我必须承认，当这个念头冒出来的时候呢，我的心里其实是挺不是滋味的，我有点接受不了。然后我又在想，像我这样每天开着这台车出去外面干活接单，图的又是什么呢？不就是图个念想，希望我的2个孩子以后能多学点技能，是吧？然后不用干我这一行。我希望他们能有更多的选择吧，甚至说能去外面的世界看看，体验体验，过上那种最起码比我更轻松的生活吧。但现实是什么呢？现实是一代人他的一个成功，其实往往背后是需要几代人的一个付出和积累。像对于我这样的这点付出，可能也只是能够给他们的人生道路就铺上一块，我觉得就是最普通的砖头而已。然后你如果说想让他们靠我这一点点的积累就能够飞黄腾达，是吧？一飞冲天，我觉得太难了。所以一想到这里呢，我就感觉很失落，
很惭愧，很绝望。然后那天晚上回家呢，我也是想了很久很久。我一直在想，我到底是希望我的2个儿子将来过上一种什么样的生活呢？然后我自己得怎么做才能实现，是吧？难道非得像富二代一样让他们享受生活，然后无忧无虑，这样吗？还是说非得要他们出人头地啊，光宗耀祖之类的？我觉得这些好像也都不是吧。然后我觉得我对他们的期望其实说出来也挺简单的，我只是希望他们能够活得轻松点，不需要年纪轻轻就被房贷啊、车贷啊这些东西压着，也就是没有负债嘛。我觉得这是我希望他们能够拥有的第一份底气吧。最起码我不能给他们制造负债，对吧？这是我现在就能够做到的。然后我希望他们能够独立生活，不是说那种要挣多少钱的一个问题，而是他们有能力照顾好自己，能够安排好自己的吃穿住行，是吧？还能够开心的过自己想要的生活。至于他们是想去大城市闯荡呢，还是说找一个小地方去安稳度日，我觉得只要是他们自己的选择，是他们真心自己的一个喜欢，我觉得其实都挺好的。然后我希望他们能够拥有选择的权利吧，就最起码你不用为了结婚而结婚嘛，不用为了什么传宗接代而去结婚了。如果说他们没有遇到那个真正想共度一生的人，其实晚点结婚，甚至说不结婚，我觉得都没关系啊。我甚至还希望他们能晚点去承担这个家庭的一个重担，因为我认为人必须要到30多岁以后呢，才会开始成熟。所以我认为30-40岁再考虑成家，相对会更加成熟理性，也能更懂得怎样去照顾好一个家。所以这么一想，我觉得对于我来说呢，这些其实也并不是什么遥不可及的事。至少目前来说，我觉得我还是有能力去做到的。虽然说我没有什么家财万贯，是吧？没有什么人脉资源之类的，但我至少还有一个健康的一个身体，至少我还可以通过我的努力付出嘛，然后来一点一点的去实现我的这些期望吧。其实像我选择做货拉拉，也主要是因为时间自由嘛。虽然是挺累，但最起码心里踏实。你如果说钱赚少了，那我就少花点呗，是吧？吃饱喝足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然后收工了之后呢，也可以回家陪陪老婆小孩啊，是吧？有空还可以看看书，拍拍视频，记录一下生活，我觉得挺开心的。这不就是过自己想过的生活吗？而且我也不需要去应酬，也不需要去勉强自己去结交一些朋友啊，遇到我不喜欢的人，我也可以选择离开啊。总之，我能掌控自己的一个生活，我觉得这不就挺好的吗？所以后面呢，想通了这些呢，我一下子就轻松下来了。接下来呢，我觉得对我最重要的就是说，要照顾好自己的一个身体嘛，因为你只有自己身体照顾好了，你这样才能确保照顾好这一个小家庭，至少以后也不要因为说自己年老了，自己的身体不行，然后去拖累小孩。我觉得这种本身对他们来说应该也算是最大的一个支持了。其实我觉得就是总结一句话嘛，就是活好自己，然后让儿子们呢能够看到说
一个普通的一个男人呢，是怎样通过自己的努力，然后活得自由、独立、坦荡，并且能够乐在其中。我觉得这样子就够了吧。今天这个嘴巴真疼，说话有点难受，挺别扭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。不知道屏幕前的朋友是不是也有过和我类似的一个感受，或者说你对孩子最大的一个期望又是什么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跟我一起聊聊你的故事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